这几个东西没有任何一个逻辑足以说服，也没有一个任何一个有竞争力的形态。这个我觉得，哎，行，可以。就你觉得这东西拿上去能赢吗？现在其实是这样的，就是从一个就是顾老师，你别和稀泥啊！我不是和稀泥，到底是什么水准？咱们有个客观的评价，能不能达到输出的标准？老师吵架也第一次看到啊！嗯，因为现在说这个没有任何意义，就是说你大家都不行，不行，咱就不交了，也不行啊！不是行不行的，你觉得？现在因为是这样的，现在你的团队是实习生团队，不是一个成熟建筑师团队。所以你只能在这个层面上去讨论这个问题，哪个更具一些发展潜力，然后我们去引导他们去完善嘛。这个肯定是有这种过程的。你就包括我们现在有很多年轻人工作几年了，他可能最后拿出来的也不是很完善，但你这个时间点就得拍了。那不拍就交不了，那我们就是拍。我觉得没有在，就是说，不是你说现在形态征服人吗？空间征服人吗？流线非常基本，不是？那你现在到底解决了什么问题？你现在不光是解决问题，你现在就得往下推进啊！你不能说我什么问题都没解决，我停在这儿了，要不然你就是，对不起，我这不投了。我们不是不投了，该怎么做怎么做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又多了一天了，然后成果还是这种程度。半天，他们下午2点钟才回来。你别老在这和稀泥了，行不行？你到底什么标准去要求这个东西？因为是这样，我工作20年，我是一直在做投标的。这个点什么时候出？什么谁不做投标呢？但是就这东西，比如我们在做，你再给他一天晚上熬夜，他不一定能出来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们有过更极限的时间。极限就是你得有足够高的水平的人在这儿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我经常会遇到我比如我拿着大家做的方案都不行，那你怎么办？我又不能骂他们，我就要自己上手或者咋？现在这个情况，就是我觉得就是找一个方向去推进。你这东西拿出去让人打成落花流水，我跟你说。那就说出脑题目吧。不是，那你说现在怎么做？就现在就还有2天，我们的策略是什么？我们就是再做一晚上，是这个策略吗？那如果明天早上还没有怎么办？你只能说跟提要求。那下就在那就比如说，我们肯定要选一个方向，现在是不是要选一个方向了？